Hello，大家好，我是妙招小哥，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长期咳嗽、久咳不愈、喉咙痒和多痰咳不出来等的情况，很多人都患有这样的问题。相信大家什么方法都试过了，各种偏方都试了，有些方法反而让情况变得更加严重，恨不得有一个简单有效的方法直接把它治愈。其实很多人不知道，咳嗽分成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俗话说对症下药，如果用错方法，反而会让咳嗽更加严重啊。所以要尝试任何方法前，要先知道自己是属于哪一种咳嗽，才可以对症下药。咳嗽的种类：风寒咳嗽，痰少、痰稀、痰白、痰咳不出来，咳出来的痰是白色或者泡沫的，尤其晚上会咳嗽得更厉害，影响睡眠，有时候伴随着怕冷和舌苔白的情况。风热咳嗽，咳嗽声音较响，痰黄浓稠，大部分白天咳嗽比较多，或者偶尔突然间咳嗽，舌苔黄、便秘等情况。今天小哥这里就和大家分享一个可以用来缓解和治疗风寒咳嗽的小妙招。视频的后端也有和大家分享风寒咳嗽的禁忌，久咳不愈、喉咙痒、多痰咳不出来的朋友们，大家一定要学起来。而治疗风热咳嗽的方法，下次视频会分享给大家哦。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今天这个妙招呢，我们需要用到大蒜和冰糖就可以了。方法很简单，如果成年人喝，用7到10瓣大蒜；如果小孩子喝，用3到5瓣大蒜即可。然后呢，直接把大蒜去皮，用大刀把它拍碎，然后放入一个碗中。然后加入半碗水，放入少许的冰糖，然后把碗盖上。好的，接下来小哥就到厨房里。好的，把它放入锅中蒸，大火煮开，转成小火蒸10到15分钟即可。好的，蒸好后把火关掉，然后把它拿出来，让温度下降后就可以喝了。蒸好后，碗里面会剩下一点的汤，等这个汤的温度下降后就可以喝了啊。大蒜不吃也是可以的。好的，这碗大蒜冰糖水，每天坚持喝2到3次，就可以帮助治疗和缓解风寒咳嗽啊。风寒咳嗽是因为体内寒气加上脾、胃、肾和肺虚弱，导致多痰咳嗽。大蒜性温，可以温暖脾、胃、肺，对治疗寒性的咳嗽、喉咙痒、多痰等都有帮助。另外，大蒜也具有杀菌、抗氧化功效，喝下这碗大蒜汤，也可以帮助消灭喉咙和口腔里的细菌，治疗喉咙痒导致的咳嗽哦。患有风寒咳嗽的朋友们，不可以吃太多寒凉的食物，其中如橘子、西瓜、冷饮、柿子、梨、枇杷等各种寒凉的食物。吃了这些食物，容易造成咳嗽更加严重，大家千万要多注意啊！今天这里和大家分享的这个治疗风寒咳嗽、久咳多痰和喉咙痒的小妙招，大家学会了吗？是不是很简单，很好用呢？希望大家都学会了。
常常咳嗽的朋友们，大家不妨试试看吧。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谢谢大家，明天见，拜拜。